来，今天讲一个多巴胺双光猫眼啊。这底下建构我做完了。首先的话，我涂的这个是3号的，整个假面都给它涂上。然后你拿这个磁石从一个侧边的话，给它整体吸好。这个猫眼的话，涂的很薄就可以吸出很漂亮的光。它出现了的话，这个3号它是紫光和蓝光的一个混合，整体出来特别漂亮。这种猫眼就是咱们本甲吸会偏圆一点，就侧边吸完，然后另外再轻轻推一下，带一下子，基本上这个光圈就圆了。这种的话比较适合方甲型。大拇指的话，整体也给它吸，整个前缘看着圆溜一点，质感会更加好。这种猫眼整体做完呢，上面的话一定要做一个上垫构，也就是封层的话要涂的稍微厚一点，制高点整体弄好。这样的话，猫眼的话会有一个空间的话，会有那种气泡的那种感觉，看上去整体更加灵动一点。这款多巴胺双光猫眼3号色胶就结束啦。